各位弟兄姐妹们，这个主日是礼仪年乙年的降临期第二主日。降临期是一个妥善准备心灵、热心盼望、虔诚等待主耶稣来临的时期，而我们是以不同的形式在等候着主耶稣的来临。这些不同的等待形式包括了：第一，我们是在庆祝主耶稣诞生的圣诞节等候他；第二个形式，我们是在日常生活中等待他；第三个形式，我们也是在世界穷尽的时候等候他再度光荣地来临。所以本主日所选录的第一篇读经《以赛亚先知书》，它的内容就是在向犹太人宣告他们将结束流亡巴比伦、返回耶路撒冷的日子已经就要来到了的好消息。这项令人热血沸腾的喜讯，以赛亚先知是如此宣告的：你这位给西庸传喜讯的，请登上高山；你这位给耶路撒冷报喜讯的，请大声疾呼，高呼吧，不要畏惧，向犹大各城市报告说你们的天主来了。是的，弟兄姐妹们，在这个日子里，天主将要亲自引导流亡的以色列子民穿过旷野返回耶路撒冷。以赛亚先知他巧妙而且非常生动地把这个救恩事件与圣主雅各伯在为他的舅父拉班工作了许多年之后返回本乡的那个事件，两者做了一个对比。为雅各伯来说，这些过往的岁月看起来好像蹉跎了，但是并没有荒废，没有。靠着这段时期的工作累积，使雅各伯得以拥有大量的牲畜和许多的奴仆，这些都成了他的胜利品。返乡的时候，他让所有的胜利品走在他的前面，这就犹如军容盛大的浩荡游行队伍一样，引导着君王光荣返乡。以赛亚先知就是把这幅雅各伯荣耀返乡的景象贴合在天主将带领犹太人返回耶路撒冷故乡的这件事上。所以先知接着这样宣告说：上主天主带着威能来到，他的手背获得了胜利，胜利的果实与他同在，他得到的酬劳在他面前，他要像牧人牧放羊群，用手背集合小羊，把他们抱在怀里，他温和地带领哺乳的母羊。听啊，弟兄姐妹们，雅各伯的胜利品是大量的牲畜和许多的奴仆，而天主的胜利品就是这些天主的选民啊。天主照顾他们，正如雅各伯照顾他的羊群一样，如此的细心，如此的体贴，如此的动人。为犹太人来说，这天大的喜讯将为他们的忧苦和奴役带来解放的宽心以及安慰。然而事实上，对生命解放的盼望和宽心的期待，不只是
2700年前犹太人在流亡中的渴望而已。事实上，这也是今日的我们的渴望。我们任何人，没有一个人可以逃避这项渴望的，因为这个渴望正是任何时代任何地方的人们心中最深，甚至深到连自己都不自觉，却只能借由盲目的行动，汲汲营营地追求物质、权力、名利，甚至是性爱等等的这些享受，并妄想可以从这些世俗的追求中去满足的那样的渴望。但结果是怎样？结果是像无头苍蝇飞进了家徒四壁的房间里，却又找不着出口一样，只能四处疯狂的飞撞，而让生命不知所措。又或者有人在信仰当中去寻求这渴望的满足，有人跟随着佛陀的脚步，只为更深刻的去了解释迦牟尼的法门，有人跟随穆罕默德的脚步，走一条寻找阿拉的道路，也有人是透过神圣的婆罗门仪式试图洗净灵魂。总之啊，就是要寻找那终极的平静、终极的宽心、终极的安慰，以及终极的永恒。而作为基督徒的我们更是有义务、有责任，代表整个的人类，去为这份渴望的满足向天主做出邀请。一如距今2700多年前伊赛亚先知向天主所曾经说出的那种殷切渴望：天主啊，愿你冲破高天降临人间，亲自降临人间。听啊，多么的可切啊！同时也如1500年前的圣奥斯定的渴望一样，奥斯定在他的忏悔录中就曾经这样向天主尽情地诉说了他的渴望。他说：天主，你造我们是为了你，我们的心如不安息在你怀中，便不会安宁。是的，弟兄姐妹们，除非让我们找到天主，否则我们的生命就像小鹿，明明渴慕溪水，但却只能在生命的丛林里乱跑乱撞，却始终无法找到清泉。所以今天读经伊撒亚先知的宣告，不仅要安慰天主的子民以色列人，这项好消息更是远远远远超越了时间和空间，而向整个的宇宙宣布了，那永恒的天主就要进入时间和空间当中，好让生活在时空里面的我们能够找到天主，并且留住天主。而未能准备与他相遇，天主借伊赛亚先知的口向我们说出了他的计划。这计划是这样的：你们要在旷野中预备上主的道路，在荒原上为我们的天主修平一条大路，所有的深谷要填满，所有的山林要铲平，隆起的高地要铲为平原，崎岖的地面要辟成坦途，上主的光荣要显示出来，每一个人都要看见。没错，在700年之后，各位弟兄姐妹们，这项计划
借我本主日福音中习者若翰那有别于犹太经师传统的新颖方式终于实现了。若翰正是那在旷野中呼喊者的声音，他呼喊说，你们当预备上主的道，修直他的路啊。你们有没有想过，弟兄姐妹们，为什么这条来与天主相遇的道路要从旷野里出发，要从旷野里开始呢？我想是因为鉴于我们所生活的世俗社会缺乏了让我们认清我们自身位置和处境的这样的一个适合的地方，反而我们生活的世俗社会总是无时无地地透过比如说传播媒体，比如说透过学校的教育，又比如说透过他人的期待，而让我们习惯性地以为当下就是历史的高峰，我们自己就是世界的中心，也因此我们常常不自觉地把自己视为衡量万物的尺度，于是我们也就是这样活在浮夸自负的这样一个情形里面，而不断地陷入我们自己所构筑的谎言当中。这些谎言可能包括，我只要赚够了钱，我就可以心满意足了，或者是我只要拥有了某某人，我的人生就找到幸福了，或者是说只要我考上了最好的学校，我的未来就前途无量，不再是梦了，或者是我只要买下那件漂亮的衣服，我的衣服柜就真的满了。而事实怎么样？好像我只要怎样，这个宇宙就会自然绕着我运行，万事万物就会绕着我计划的轨道去行走。是的，我们生活的世俗社会只会让我们想到我的自我中心，然而苍苍茫茫的旷野代表了一切超越我们的事物，也会诚实并赤裸裸地教导我们去认清我们是如此的卑微，即使我们拥有了我们刚刚所说的那一切，我们的生命还是会继续躁动不安啊，还是在不断的追求啊。事实上，生命即使拥有了所有的一切，但唯一缺少的天主。那么残忍地说一句，旷野里的一无所有一无所能仍然是我们真实的生命境况。因此之故，在这降临期期间，透过教会的礼仪而把我们置身在旷野的默想当中，天主要我们跟随习者若翰的脚步，并注意聆听他那在旷野里为准备我们迎接上主来临的呼声，好好默想所有的深谷要填满的意思是什么。事实上，深谷可以是指我们在天主面前所有生活行动上的空缺缺乏，换句话说就是一切在我们的思言行为上的缺乏，也就是对我们该想而没有去想，该说而没有去说，该行的义务而没有去行的一切疏忽。
而我们的这些生活行动有了疏忽，有了空缺，有了伤骨，可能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生活很少祈祷，我们跟天主的另一个联系松弛了，所以不止我们的生活很少祈祷，可能根本就没有祈祷。降临期正是一个我们去填满这个鸿沟、这个山谷，去填满这个空缺的最佳时机。所以就让我们在每天的生活中少滑一点手机吧，少一些时候守候在电视荧光幕面前吧，少依赖一会儿电脑吧，因为这些机械多少都会迷惑我们的感官心窍，让我们逃避生命的现实境况。我们常常是为了满足一些渴望而耗花许多时间盯着大小荧幕，然而结果是反而忽略了许多生活中的真实感受和念头，因此常常是如饮糖水一样越喝越渴。而这些没有获得满足的真正渴望，就会不时牵动我们的心绪、我们的心灵，导致我们在夜里越来越难以入眠。因此弟兄姐妹们，宁可多利用一些时间，把时间放在热心祈祷上，为灵性生活保留它应该有的位置。除此之外，我们生活行动出现了疏忽、空缺、缺失，另外的原因很可能是因为我们对他人，而特别是那些最有需要被帮助的人，我们对他们不够慷慨。因此多多善用这段充满盼望的时期，也把我们从耶稣那里所领受的盼望许诺，借着我们的慷慨、我们的帮助而分享给人。是的，不仅深谷要填满，而所有的丘陵也要铲平。我们的自私、骄傲、愤怒、色欲、嫉妒、吝啬等等等等的私欲偏情，就如同一座一座的高山一样，把我们跟天主的关系千山远隔了。而我们的仇恨、不正义、自我中心以及冷漠，就如同一座一座的丘陵，让我们没有办法自由地走向他人，向他人敞开我们的心胸。因此弟兄姐妹们啊，要趁这段天主恩宠满满的时期，学习习者若翰，不只用言语，更要用行动来预备上主的道路，用简朴和悔改的生活为主的来临做出生活的见证。而悔改，悔改不仅指的是单一事件的悔过，它所指的更是整个生命态度的转变，整个生活由别的方向180度完全翻转，走向天主。而天主也要在我们这条完全翻转生活的悔改的道路当中亲自奔向我们，就如同在荡子的比喻中，当慈爱的父亲远远远远看见荡子归来的时候，就动了怜悯的心，跑上前去
拥抱住他一样，天主也要这样奔向我们，拥抱我们，为治愈我们生命中的破碎，安慰我们生活中的挫折。所以希泽罗汉就是这样为我们见证了这位能改变我们整个生命的大能者。他这样见证说，在我以后要来的那一位比我能力强，我连弯腰给他解鞋带子也不配，我用水洗你们，他却要用圣神洗你们。是的，弟兄姐妹们，我们所等待的救主就是一位具有权威备有大能的救主，他可以透过圣神之爱，圣神他那如炽火一般的爱情力量，在我们的心中不断倾注天主的爱，而将我们的整个生命翻转，整个生命改变，并将我们提升，而进入今天读经二伯多禄后书所说的正义长存的新天新地。是啊，耶稣的大能，圣神的爱，会翻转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生命的旷野成为花园。最后，我要分享给你们一则从一位老神父那里听来的故事。这个故事很短，这是一则古老的非洲故事。故事是这样说的，有一位神父，他注意到一个生活在沙漠旷野过着游牧生活的贝都因人。贝都因是阿拉伯人的一支。那这个贝都因人有一个非常古怪的举动，这个贝都因人他常常直直的就躺在地上，而且把他的耳朵紧紧贴压在沙漠的沙土上。神父就觉得很奇怪啊，问他说，先生，请问你究竟在做什么啊？这位贝都因人就站起了身子，回答神父说，朋友，我听到旷野在哭泣，他渴望当一座花园。弟兄姐妹们，你的渴望实现了吗？阿们。